深夜，在龙门居客栈的厢房里，却传来了激烈的打斗声。伙计们急忙跑到房间门口，却没想到刚一打开门，就看到一个男人直挺挺地躺在地上，吓得他们急忙跑去报案。经过捕快英俊的调查后，他将目击证人都带到了衙门，而其中一名目击者正是龙门居客栈的掌柜君柔。据他称，死者名叫欧阳，是个商人，也是3元班的戏迷。最近这个戏班要在龙门居客栈表演，为了捧花旦玲珑的场，他便提前来到这里。谁知刚走进客栈，就撞上了一名绿衣女子。这绿衣女子也挺泼辣，以为被欧阳占了便宜，气得他直接将欧阳骂了个狗血淋头。欧阳不甘心自己被冤枉成色狼，便和对方吵了起来。结果听到绿衣女子说她是本地知县世伦的夫人，欧阳瞬间怂了，不想惹事的他夹着尾巴溜走了。过后欧阳让他在晚上的时候送一份夜宵过去，没想到刚走到后院，就听到绿衣女子的房间里有打斗声，而欧阳则匆匆忙忙的从里面出来，回到他的房间。看到这里，他便感觉事情有些不对。这时伙计们也听到打斗声跑了过来，几人便一起来到绿衣女子的房间。刚打开门，就看到她晕倒在地上，右手还握着一把带血的匕首。他们害怕欧阳出事，又急忙来到他的房间，却没想到欧阳已经断气了。如此说来，这名绿衣女子就有了很大的嫌疑。于是世伦便派英俊将绿衣女子带到公堂上，他要看看君柔口中的这名绿衣女子到底是谁。没想到绿衣女子真是他的夫人秀玉。他询问秀玉当时的事发经过，秀玉哭哭啼啼地称，当晚他睡到半夜，突然就感觉有人在抚摸他的肩膀，顿时吓得睁开了眼睛。在微弱的灯光下，他还是凭着对方的衣着认出此人是白天轻薄他的欧阳。慌乱中，他便拿起床边凳子上的短刀刺向了欧阳。没想到一番打斗后，他竟被欧阳打晕了。等他再次醒来时，就听说欧阳就已经死了。世伦听到秀玉的话，心中感到疑惑，难道欧阳是被秀玉慌乱中杀死的吗？回想着秀玉对过程的描述，世伦突然反应过来，秀玉的屋里怎么会有短刀呢？面对世伦的询问，秀玉也懵了。当晚他休息的时候，房间里根本就没有这把短刀。听到这里，世伦便将秀玉暂时收押，等候发落。事后据英俊所说，当时他来到命案现场时，屋里所有的门窗都是从里面锁着的，而唯一的窗户也正对着一处死胡同。次日，英俊和师爷小凤来龙门居吃饭，顺便讨论一下案情。凭着他们对秀玉了解，他根本就不认识欧阳，又怎么会因为一次争吵杀了他呢？正给他们添茶的君柔听到这里，突然想起了一件事儿。在案发当天，他看到欧阳正在看一封信，也不知道信里写了什么。欧阳气急败坏的将信扔在了地上，当时他正好路过，就将信捡了起来。他隐约看到覆水难收几个字，而落款人是一个名叫小红的人。正当他准备细看时，却被欧阳抢了回去。英俊听完后突然想起，当初他在命案现场搜查时，并没有发现君柔所说的那封信，难道是被人暗中偷走了吗？那写这封信的小红又是谁呢？两人思索着便回到了衙门。就在这时，两人接到消息，一名妇人来认领欧阳的尸体。两人急忙来到停尸房，却看到妇人正趴在欧阳的尸体旁痛哭。我早说那个玲珑早晚会害死你的相公，他真是个扫把星，为什么你不听我劝呢？站在他身边的捕快追风感到很奇怪，为什么他会说玲珑是扫把星呢？还没等他问出口，就听妇人说，5年前3元班的严伯生据说也是玲珑的相好，两人在一起没多久，严伯生就死了。现在她丈夫又背着她和玲珑鬼混，也是没有好下场，所以她觉得一定是玲珑害死了她相公。追风听后感到无奈，他看妇人很是伤心，便让人将她带下去休息。这时英俊突然想起，他曾在卷宗里看到过严伯生的案子，当时他只知道严伯生在戏班有个相好，却没想到这个人竟是玲珑。当时大街小巷都在传严伯生脚踏2只船，结果没多久就被杀死，而凶手也被当场抓住了。可令人奇怪的是，时隔5年，凶手还是不承认他杀了严伯生。而且据君柔所说，欧阳在临死前收到小红的信，那小红又是谁呢？难道欧阳也是脚踏2条船吗？几人随后将这些线索告诉了世伦。世伦听后发现这2名死者都与玲珑和小红有关系，便打算着重调查这2个人。他安排英俊和小凤去调查小红，自己则带着追风来3元班找到了玲珑。他们将欧阳惨死的消息告诉玲珑的同时，也在仔细观察玲珑的表情，发现玲珑听到消息后表情没有一丝变化。追风试探性的询问玲珑，欧阳不是他的
追求者吗？为什么听到欧阳死的消息却这么平静呢？不料玲珑却说，欧阳是一个很热情的戏迷，也是他的爱慕者。欧阳是追了他很久，但是这却不代表他就要接受欧阳。正当追风准备再次询问时，一名男子提着一篮水果走了过来，他告诉玲珑，这是他的戏迷送过来的。追风低头看了一眼，信的封面上正写着小红收，难道玲珑就是小红吗？为了不打草惊蛇，两人便回到了衙门。世伦派追风和英俊暗中调查玲珑，两人跟踪了几天后，就发现玲珑碎碎地走进龙门居，他们觉得可疑，便跟了上去。只见玲珑偷偷走进命案现场，两人很是疑惑，便趴在门缝里偷看，不料竟看到玲珑正撅着屁股趴在地上找东西。只见他从床底下摸出一对耳环后，便松了一口气，看样子这对耳环是玲珑的，难道他是凶手吗？想到这里，他便急忙打开门，将玲珑捉拿回衙门。公堂上，世伦询问欧阳是否是玲珑所杀，没想到他竟直接承认了。他称当初欧阳追他的时候，他并不知道欧阳是有妇之夫，等他知道的时候，两人已经在一起了。为此他伤心了很久，他没想到自己竟会破坏别人的家庭。不想成为第三者的他，给欧阳写了一封分手信，之后便约戏班里的朋友小楼一起吃饭喝酒。后来他越想越感觉自己不值，可能是酒意麻痹了大脑，他就趁着小楼上茅厕的时候，拿了一把短刀去龙门居找欧阳，却没想到在欧阳房间里听到隔欧阳就打开房门走了进来，他连忙起身上前，趁着对方没防备，直接拿刀刺死他，以泄自己的心头之恨。世伦随即便问，当时他们在命案现场发现门窗都是从里面锁上的，事发之后他又是怎么逃走的呢？玲珑坦白，他是从窗户逃走的。当时他把门从里面锁上后，便将丝巾绑在窗口的木栓上，当他窗户外面后，再将丝巾通过窗户缝抽回来，就可以把门栓关上，这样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离开。后来世伦到戏班查案，正巧那一天他发现自己的耳环丢失，担心落在案发现场，所以才偷偷来到龙门居。可没想到正好被英俊他们发现，而且他也不是有意嫁祸给秀玉的。世伦一听顿时松了一口气，他便下令将秀玉无罪释放。正当他准备将玲珑打入大牢时，他突然想起严伯生的案子，当时捉拿的那个凶手到现在都不肯承认他杀了严伯生，而玲珑也曾与严伯生在一起，不料最后却发现他脚踏两条船。难道和欧阳的案子一样，他也是因为惨遭背叛，所以才痛下杀手吗？可没想到玲珑却否认了。世伦疑惑，既然玲珑都承认欧阳是他所杀，没道理会否认严伯生的案子。思索无果的他命人先将玲珑押入大牢。世伦坐在凳子上，回想着欧阳的案子，又联想到严伯生的案子，发现两者之间有许多共同点。首先，死者都与玲珑关系匪浅，其次，凶案现场的门窗都是从里面锁上的，而且同样都是目击证人看到被害人从凶手的房间离开，然后跑到自己房间死去的。根据这些线索，世伦发现这两起案子的作案手法一模一样，他断定是同一人所为。可玲珑为什么不承认杀死严伯生？难道凶手另有其人吗？就在这时，他突然收到了一封匿名举报信，上面写着三元班的班主利用戏班做掩饰，暗中协助欧阳走私和田玉。事后，班主因为利益冲突杀害了欧阳，并嫁祸给三元班的花旦玲珑，希望知县大人能明察，以免冤枉无辜。看到这里，世伦立马带人来到三元班，通过搜查，世伦发现一个上面还带着锁，他询问打杂的，才知道这个箱子是班主的私人箱子。英俊认为这里面一定有猫腻，便拿刀将箱子上的锁砍断。等他将箱子打开，发现里面装的竟然是和田玉，而且上面还放着一个包裹。追风伸手打开一看，里面竟是一把带血的短刀。就在这时，班主醉醺醺的回来了，眼看凶器被衙门找到，班主只能认命，跟着他们回到了衙门。公堂上，班主坦白，他杀欧阳是因为他不想再走私和田玉，当初为了整顿戏班，他曾经向欧阳借了一笔钱，后来欧阳要求他利用戏班偷运和田玉向自己报恩。当时他想着就帮这一次，算是还了欧阳的人情，没想到就是这次的帮忙，竟让他走上了一条不归路。欧阳因为这件事一直威胁自己，如果不帮忙就要到衙门告发他，为此两人大吵了一架。后来他回到戏班后喝了2杯酒，想起自己的遭遇和被欧阳欺骗的玲珑，他就越想越火大，当晚就来到龙门居，偷偷躲在欧阳房门后，然后趁他回房将他杀了。当时为了掩人耳目，他就从窗户逃走，并用丝线制造窗户从内关闭的假象。世伦没想到同一场命案竟然有2个人都抢着承认他是杀害欧阳的凶手。
那到底谁才是真凶呢？晚上，世伦带着追风和英俊来到街上吃饭，顺便将自己心中的疑惑说了出来。没想到话音未落，英俊就贼兮兮地说，会不会班主和玲珑之间有暧昧？几人正讨论着，一名更夫一瘸一拐地从远处走了过来。追风好心问他脚怎么了，不料更夫立马气愤道，发生命案的那天晚上，他正好路过龙门居后面的胡同，也不知道是谁那么没有公德心，竟然在路上挖了一个大坑。大晚上的他也没看清，直接摔倒在坑里。当时夜深人静的，也没有人帮忙，他便只能在坑里待到天亮。世伦听后顿时心中一动，龙门居后面的胡同不是正对着欧阳死的那间房的窗户吗？如果更夫一晚上都在胡同里，那么按照玲珑和班主的说法，他们从窗户逃走的时候，躺在坑里的更夫应该能听到声音的。想到这里，世伦赶紧问更夫，当晚在胡同里他是否听到什么动静？没想到更夫却表示他当晚什么都没有听到。如果是这样，那玲珑和班主一定都在说谎。那他们又为什么要承认自己是凶手呢？难道真如英俊所说，他们之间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关系吗？为了查清真相，世伦便故意将班主关押到玲珑对面。此时正在牢中的玲珑看到班主也被押进来，立马激动地趴在门框上询问班主为什么被抓。小凤告诉玲珑，班主因为偷运和田玉被发现，并在公堂上承认是他杀了欧阳，所以才会被打入大牢。说完便带着衙役离开了。为了查清真相，世伦悄无声息地来到牢房中，他听到玲珑询问班主为什么要承认是他杀了欧阳，没想到班主反而询问玲珑他的母亲是否叫小莲。得到玲珑肯定的答案后，班主也终于确定玲珑就是他失散多年的女儿。躲在暗处的世伦也没想到班主和玲珑竟然是父女关系，而玲珑其实早就知道班主是他的父亲。当初他来到戏院也是因为班主。就在案发当天，玲珑看到班主从外面回来还受了伤，次日又听到欧阳被杀的消息，玲珑以为班主因为和田玉的事杀了欧阳。后来玲珑发现有捕快跟踪他，担心这件事会被衙门察觉，便想要替班主顶罪，于是玲珑就故意来到案发现场，假装捡回他行凶后掉下的耳环。听到这里，班主顿时崩溃了，他没想到玲珑竟不是杀害欧阳的凶手。玲珑从班主的表情中也发现了不对，立马反问道，难道班主不是杀人凶手吗？原来当初玲珑被抓后，班主便想收拾几件衣服给玲珑送过去，却没想到竟在玲珑的衣箱里发现一个写着小莲名字的牌位。当初班主因为一些不得已的原因被迫离开已经怀孕的夫人，后来就一直没有他们的消息，以至于班主每到一个新的地方都会四处打听，却没想到小莲早已离开人世，而他的女儿这几年一直都在他的身边。想到女儿正在牢里受苦，心急如焚的他顿时有了一个不明智的想法，他打算替自己的女儿认罪，于是他就偷偷给世伦写了一封举报信。就在这时，躲在暗处的世伦走了出来，通过他们的对话，他可以肯定两人都不是凶手。那凶手到底是谁，又躲在哪里呢？为了不打草惊蛇，世伦让两人继续待在牢里迷惑真凶，而他们则暗中继续收集线索。可没想到线索这么快就来了。次日，小凤收到消息，牢里来了一名探监者，说是来看望玲珑的。他赶忙跑到牢中，却听到小楼正焦急地询问着玲珑，人明明不是他杀的，为什么要承认？小凤听到这里后感觉有些不对劲，小楼怎么知道玲珑不是凶手的呢？难道他知道些什么吗？等小楼离开牢房后，小凤便偷偷跟了上去，可没想到竟在一个死胡同里跟丢了。小凤将这件事汇报给世伦，世伦来到胡同口四处查看起来，除了一个狗洞就没有其他出口，而狗洞的大小只有小孩可以过。那小楼是怎么离开这里的呢？总不能把自己变成小孩钻过去吧。想到这儿，阅历丰富的世伦突然灵光一闪，他想起了有一种功夫叫缩骨功，而这个功夫就是将全身骨头缝隙全部缩小，这样人的身体也会跟着变小。难道小楼就是靠缩骨功从这个狗洞里逃走的吗？想到这里，世伦立马派英俊去调查小楼的资料。果然不出所料，小楼来3元班之前是在杂技团表演缩骨功的。为了进一步验证自己的猜想，他又派英俊和小凤查看严伯生当初惨死的房间。两人通过仔细检查，发现房间里的气窗竟然是松动的。与此同时，世伦也来到了龙门居客栈，他在欧阳的房间里发现床下有一块砖头也是松动的。根据这些线索，世伦基本就可以断定小楼就是这2起凶杀案的真凶。可是他又为什么要杀这2个人呢？世伦将案件重新整理了一遍，他发现这2名死者都是玲珑
的爱慕者，也都和玲珑在一起过。难道小楼也喜欢玲珑？他不想让别人得到玲珑，所以才杀人的吗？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世伦想了一个办法，就是误导小楼，让他以为班主喜欢玲珑，目的就是为了引他再次犯案。于是当天晚上，世伦便将玲珑和班主无罪释放。回到戏班的玲珑告诉小楼，从牢里出来的时候，班主说喜欢他，希望能和他在一起。此时玲珑却没有注意到。听到这里的小楼表情瞬间变得阴狠起来，看来班主晚上很有可能会有性命之忧。果不其然，当晚在班主房间等候多时的世伦等人便将前来刺杀班主的小楼抓了个人赃并获。这场凶杀案也终于告一段落。爱情是一件很神圣的事情，每个人都渴望得到爱情，但无论什么时候都要保持理智，切勿冲动，否则等待自己的将会是法律的制裁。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关注老师3，下期更精彩。